下拉菜单还是看到 Emotion UI 1.5 的影子，可更换的小开关也放在其中。主题方面，支持在线主题库功能 ，UI 内置了一些自家的应用，比如手机管家，而其中被让好奇的是省电管理功能。官方号称对于每天使用手机超过6小时的重度使用者，还能够使用超过1天的时间。里面有3种工作模式选择。理论上，假如你在玩一个游戏，忘记关闭就把手机放置在一边，那在手机关闭一段时间后，游戏将自动停止。在实际测试中表现也起到了作用。除了预装华为自家的应用外，也有一些第三方软件，比如 QQ、新浪微博、天气、地图等，而这些应用没有内置到 System 内，可以由用户自行卸载。没有像华强北那些水货商直接定制到 System 里面，真是业界良心呀。3C 搭载的是主频 1.3 赫兹的4核 MT6582 的处理器，采用28纳米工艺，双卡双待，高配版内置 2GB RAM、4GB ROM， 用户可用空间约 1.8GB， 最大支持 32GB 的 microSD 卡扩展。以下我们用Antutu 评测跑分为17149分 Nina Mark II 测试图形能力 55.6 FPS，Quadrant Advanced 测试设备的综合性能为5865分。游戏测试方面，我们安装了神庙逃亡2，在高画质的时候会出现轻微卡顿，中画质则可以流畅运行。而运行2D 游戏《植物大战僵尸2》，在同屏出现很多植物与僵尸的时候，有着不错的流畅度，没有卡顿现象。最后玩 GP 赛艇的过程也没有感觉到卡顿。接下来便来进行多媒体体验。首先是音频部分，荣耀3系对主流音频格式以及无损格式均能支持播放，而且还支持 DTS 立体声效技术，而这一技术的加入，有助于歌曲在播放的过程中实现 B2P 的精确传输，从而减少音频细节的损失，并能增强重低音以及 3D 立体环绕声。至于音乐播放界面，依旧沿袭了华为一贯的简约风格，加入了一些人性化功能，比如可以支持1到120分钟的睡眠模式，以及下拉菜单可以对播放中的音乐进行快捷操控等。在视频测试方面，选择了6段不同格式的 1080p 全高清视频进行了一次考试。在使用系统视频播放器下，除了对采用了 AVCE 视频编码的 MKV 格式以及 MOV 格式存在着音频问题外，基本上能够流畅无卡顿地播放其他格式的视频。而在使用第三方播放器的情况下，荣耀3系也能够很好的播放。该机采用可拆卸式电池设计，2300毫安时电池，形状有点像打火机，重量与手机净重有的一比。在没有任何第三方程序的运行下，是96%的电量使用电池软件测试后，最佳省电模式下可用24小时50分，超长待机可达27小时28分，极限模式可用34小时6分。在拍照方面，荣耀3系后置摄像头像素只有800万倍照式2代摄像头，采用索尼第2代 BSI 感光元件，以及配备有 2.0 大光圈。拍照界面设计了一些实用功能，例如笑脸抓拍、触摸快门、声控拍照等。普通模式下拍照，白平衡较为精准，色彩还原度尚可，但曝光易过且对